今仔日，我伫面册，阮姐诶面册，伊就讲，阮会敲电话互你，喊你会练台语。我就感觉奇怪，我想讲，明明是大汉诶，甲我来啊，讲要喊我练习台语啊，哪会逐个拢讲是细汉诶？啊，结果发现是我混毋着啊。所以因这对遮妹仔诶个性，真正是，就是无共款诶个性。迄小妹啊，细汉诶，伊就是较体贴，啊，较介意甲人来往，所以讲朋友诚济。而且伊就是较体谅嘛，然后有一寡较袂孤僻。啊，大汉诶是较认真去做功课，较认真，较有才调，但是讲对朋友啊、对别人啊，伊可能就较无迄好奇心，嘛袂讲家己家己的一寡时间啊，囥伫别人的身躯顶头，可能就较注重家己的功课有写无，功课写啊有好无，就是无共款的个性。哦，无想袂到我竟然混毋着，啊加在就是时间到啊，迄细汉的就是敲电话来，喊我讲啊50分钟的台语，感觉诚好。因为其实细汉的台语真正嘛袂歹，虽然讲伊嘛是有受着华语的影响，变讲有一寡单词，有一寡词伊毋知影要安怎讲，但是伊拢听有。而且伊讲话是，迄个腔是正确的，毋是讲华语的人去拄啊学台语尔。伊的腔其实伊的调拢是台语的调。啊，所以讲嘛诚好会当安尼练，而且伊嘛诚体贴，伊袂讲拢我一直讲。啊，我甲伊虽然伊国中生尔，我甲伊嘛是有话题。因为伊就是袂讲这无意思啊，安怎，伊毋是即种人，伊是诚开放的心。啊，所以嘛诚欢喜，就是阁有机会去学讲台语。啊，当然我嘛是爱趁着讲，用用声音来写台语的日记。用即种方法、即种方式，互我台语搁较进步，就是尽量会当用台语去思考。若有一寡词啊，嘛是会当记较济词。啊，记较济词，你就是爱发挥出来，较袂记。就是趁即个时阵，用台语来讲遐长的话，安尼。啊，若其实讲啊好，抑是毋好，其实都毋免伤计较啦。因为若想讲爱100分才开始讲，讲实在是永远拢是学甲诚含办，都亲像英文共款。英文啊，我都毋敢讲，因为我想讲我讲起来无标准啊，安怎。所以我看着外国人啊，看着啥物，反正就是学英文的环境，我就不爱开喙。其实安尼就是学袂好，所以我即摆嘛是有别种想法，就是讲我学台语，我就毋免管讲我讲啊是诚标准，还是讲别人听是艰苦，还是安怎，拢毋免去管伊。我就是讲啊诚顺。若是有一寡音讲毋对，其实嘛不要紧啊，因为我嘛是有去找家教嘛。我感觉我找家教嘛袂歹，因为进前我就想讲我无采钱，我讨债。台语会使去找遐尼济资源，啊，佫会使找朋友来甲我看，佫有网友甲我听。啊，我若佫开钱，何必开这条钱？后来发现啊，我上课嘛上死功课啊，其实真正有一寡钱袂当欠啦，因为我有一寡发音啊无正嘛，啊无正，其实你叫别人
甲你调，这是真困难。因为伊毋是教台语的人，伊只是会讲，你毋是安尼讲，伊讲三解互你听，但是伊袂讲，你反应有啥物问题？伊袂甲你听出你的问题伫倒位。我若开钱请的家教线顶的家教老师，伊就会讲，奇怪，你哪有一个 F 的音？迄音倒位来？伊佫会讲，你爱练哦，你的喙就是爱安尼拄落去，安怎？虽然伊台语嘛是讲甲无啥好，应该是嘛定定讲华语的人，但是伊会晓教，伊会晓讲甲我纠正嘛吼。伊会使甲我纠正，其实这就是有达到即种效果啊。其他其实我会使家己练啊，还是讲加听一寡台语的物件。我伫面册看真侪人都是足烦恼，讲哎呀，即马少年人拢不爱讲台语啊，安怎台语要消失去啊？即马想想的，即嘛较叮当。我想讲，遐叮当的代志，都毋免讲囥伫心肝顶头，就像讲，若讲赛书的老师还是教主吼，伊就会想讲，哎呀，即摆人的心啊，拢是一直是不伫重金钱、重物质。伊嘛会烦恼，嘛看拢无顺眼，讲啥新闻拢是讲科学，拢无人重心灵。虽然安尼想较有使命感，是真正袂歹，这社会嘛需要即款的人。但是对我即个菜鸟啊，学啥物拢是菜鸟的人，我实在是爱放下。就亲像讲我写小说共款，我写小说就是无放下即种想法，我就会想讲，别人写小说，你看明明是台湾人，讲的小说内容哪会甲中国人共款？因为替影响着，就亲像讲咱即摆台语替华语影响共款。若伫小说遮，其实台湾的小说写小说的人，阁有这内底主题，替中国的小说影响，其实嘛是真自然。其实有一寡代志就是自然的现象，虽然讲我会当观察，知影这是危机，但是呢是无必要讲一直甲遐叮当的物件吼，囥伫大头，甲即大头，搁囥伫身躯顶头，其实囥伫我是感觉无需要安尼，因为其实人就是爱较轻松自在。我有进步，其实就真好。我就是拍拼去学，有时阵我嘛是像今仔我去做我工程师的课，有一个是小组来讨论，结果因为姊仔的细汉查某囝敲电话互我讲要学台语，我就紧甲迄讨论拢放落。我想讲伊嘛无差我一个，而且我嘛迄个时阵都无专心听。我去好好啊练台语。虽然看起来就是真无彩啊，讲无认真，讲拢伫拍拉量，但是其实就是莫甲家己比较伤暗啦。我有进步，有学一寡物件。虽然讲毋是讲，有时阵嘛是会去模糊啦，去无专心，是尽量爱专心，但是毋免互家己遐济压力。我想讲，就是安尼，因为短短人生中，莫定定对
家己都有一寡不满意，讲啊家己哪会使安尼？啊我囡仔哪会阁无100分？安想想诶，其实嘛毋免，我即摆嘛诚好运啦，因为足侪人去学这工程师诶物件，是为着要找头路。嘿，那我即摆是较无即种压力，所以讲我着豆豆仔学。哦，虽然嘛应该爱专心啦，嘿，袂当伤放混乱。但是我着毋免一直家己骂家己，着是过啊较自由自在。